百蟹缸2.0第53天又到新玩意儿了，这次到的是陆生寄居蟹。兄弟们，我知道咱们百蟹缸最早呼声最高的其实就是让我养这个陆生寄居蟹，但我当时整岔皮了，整的海生的。这种小玩意儿据说饲养难度非常低，而且互动性极好，极其好饲养。我先试水，买了它20个，到货速度比我想象的更快。我以为还要等几天呢，没想到今儿拿快递就已经到了，所以临时准备了一个缸，先给他们放进去，打开看一下活力怎么样。这活力可以说是相当 nice 了，满缸乱跑。这个红色的是不是赚了？我买的是随机发货的，肯定是颜色好的贵，像那种白的没颜色的就便宜。看了一下，这20个里面也就是有2个红色的，其余的大部分是白的。先这样泡在咱的百蟹缸里，就全当是在缸里坐船了。记得之前看过一个电影，讲的是海生寄居蟹和陆生寄居蟹相爱相杀的故事。咱先让它适应着，再看一下咱的百蟹缸。昨天喂的这个赤甲红，少爷没吃完，我怕污染水，就扔到这个大缸里来了。这一晚上倒是基本吃干净了，今儿把残骸给它清理一下，避免在缸里继续污染水质了。昨天少爷掰下来2个大钳子，我把肉掏干净了，今天给它做成了标本。只是弄好以后，这个怎么发热这么严重呢？都快烧到50度了，是不是我的配比搞得不对呀？可以看到我把里面的肉都掏干净了，我寻思做出来以后有的机会的话送给咱的粉丝。昨天做的这个皮皮虾的标本是今天是好了，这也是我第一次做这种滴胶标本，虽然这个颜色调深了，但整体看上去还算不错吧。这个皮皮虾个头太小了，所以说里面的肉我就没有掏，它时间长了不会炸了吧。这大钳子的标本还是裂了，我觉得应该是配比没调好，发热太严重了，而且这个瓶子还不好脱模，这废了。小牛角依然还是那样，身上的白点没见减少，但是吃食欲望还是不错的。小牛角在没有受到攻击的情况下自然死亡了，会不会放毒啊？我怕它放毒把我这个尼莫给干掉。海苹果已经好几天了，依然还是那个样，没有任何动静，好像也没有那么危险。这小寄居蟹也放了一会儿了，看饲养说明，要到家以后先给它喂点海水。这虽然是陆生的，但也是在海边生长的，它们的食物就不像咱的海生寄居蟹一样吃肉了，它们是吃素的，喂2块苹果就可以，挺给面子的，扔进去就上来吃了，证明活力状态都没问题。我现在啊有这么个想法，咱重新把这个陆生寄居蟹再开一个百蟹缸，那就是正儿八经的百蟹缸，只养寄居蟹。我有2个方案，方案1就是把这个1.0的缸再利用起来，开一个比较大的陆生寄居蟹百蟹缸。方案2呢，咱就在这个百蟹缸2.0的基础上，利用它中间小岛的这个位置，重新给它起一个小岛，让这些陆生寄居蟹在中间能有一个栖息的位置。但这个呢，工程难度就有点大了，大家都知道这个滑坡太严重了，我可能得多搞一点石子沙子。或者你们有什么好的方案，咱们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讨论一下。你看我这缸里这些小的寄居蟹，打眼一看，实际上和那些陆生的区别也不大，但确实是2个物种。少爷昨天吃的比较多，今儿就不喂它了，让它饿一天。喂太多了，我的过滤顶不住啊。鲨鱼卵今天也不看了，省得你们说我给它晃散了。